你如何担保我们回去能够救徐州性命？你这般问姑，莫不是已经拿到铃铛了？啊！姑金口玉言，定赐许宙免死金牌，赐你黄金万两，许你们一生荣华富贵。咱们快走吧。至少，等我告个别吧。别等了，我跟你说，你但凡有半点迟疑，许宙都可能危在旦夕。姑回去能改变一切。难道你心念不纯，在此地已经有了念想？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你抓他干什么？放开他！我已经等太久了，现在一刻都不想再等了。既然你无法决断，事已至此，那就让我帮你断了这里的念想。你别，不要伤害他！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有办法能让我们回去。行，没问题。啊，也不是梦，是我真实的出现在了古代，我还变成了许宙。陆林，大为镖局，陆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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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找到你了，你真的还在，我再也不会让你离开我，你放心，我。我去抓药。有劳有劳。我是怎么到这里的？陆林和许珠现在不认识吗？那怎么才能让陆林爱上我呢？爸，不对不对，爹，黄金福还活着吗？你怎么能直呼平阳王的名讳？我看你是不想活了你。既然我已经来到了这里，我一定要找他弄个明白。我是为了许宙才来的。我不想做别人替身。要熬过多少黑夜才解开迷惘？与过往如何告别，能重新远航？我在世间地图上跌跌又撞撞，越过几场风浪，遇见你的模样。我一直守护思念的心窗，握紧自己的手掌，想带你到身旁。不管你会在什么地方，以后是怎样，我等在未来你的路上。我的目光一直在追寻着你梦里的光，像冬像日葵，像希望生长，在爱意中盛放。我的生命一直在追寻着你梦里的光，纯净之烈的过往，我图你永远奔往幸福的方向。这个世界上你值得更好的人。我不管。瞬间我错过了你，如果要我忘记你，我没有勇气。看着你雨中背影离开视线里，命运安排的相遇闻不到天意。我的手将时间打翻成过往，在缘分向日葵，向希望生长，在爱意中盛放。我的生